一次打通6条经络。老中医神技刮手指保健法，肩痛、咳嗽、胸闷自动消失。KRTV Today。都说运动是最根本的强身之道，其实所谓的运动不限于一般人想象的打球、游泳等，中医更强调日常生活习惯中，如走路、呼吸时增加血脉运行的保健功夫。另外，更可以利用穴位刺激来帮助经络疏通，预防疾病。根据微信公众号6点谈健康指出，手部共有6条经脉循环，与全身脏腑、器官密切相关。只要每周练习一次简单的手部运动，就能疏通五脏经络，持之以恒便能减少患病几率，强身健体。首先透露一个中医小常识，常见的刮痧板上有一个凹槽，许多人不知道这个凹槽处的作用，其实就是用来刮手指的。一般民众在家可以用平滑的原子笔来代替，只要不会刮伤手指就可。透过类似刮痧的刺激，打通手部周围的经络。简单动作如下： 1. 刮大拇指。效果：大拇指对应人体肺经，可改善咳嗽、胸闷、咽喉肿痛。方法：用刮痧板或手刮摩大拇指周围并向外拉。2. 刮食指。效果：食指对应人体大肠经，可改善便秘、腹泻、消化不良。3. 刮中指。效果：中指对应人体心包经，心主神志，有心悸、心慌、睡眠问题的人可透过刮中指改善。4. 刮无名指。效果：无名指对应三焦经，可舒缓偏头痛、肩颈痛。5. 刮小指。效果：小指对应人体小肠经，影响营养吸收，若小肠不通，轻则营养不良，头发脱落，重则身体瘦弱，抵抗力低。刮小指可帮助小肠强健，提升免疫力。6. 拍手掌。效果：五脏六腑有不少反射区在手掌之间，如果不了解穴道的对应功效，只要每天拍手100次，也能达到改善全身血液循环、强健五脏六腑的功效。